员，大家好，我姓郑，叫郑国荣。我是一个非常关心这个案子的民众。首先，我必须要两份简报。这一份简报是昨天《中国时报》刊登的。这是开发单位买广告，刊在《中国时报》上面。同一个时间，我还发现到《自由时报》上面也有类似的广告，但是不同之处是，他们在这角落不是有画一个假民调的方式，让大家知道说，所有广石附近的居民里面，有将近1/2以上的你们都赞同这个案子。可是我今天早上，因为我昨天去看到的时候是在图书馆，而且是在那个大安森林公园对面的总馆看到的，但是我今天去找的时候完全不见。可见《自由时报》那份广告有点作假，我个人认为是那个民调，那个图形是有作假的成分。然后这一份也是一样，这是比较早，7月21号的广告。我今天会拿这2份广告，我本人是非常反对这个案子，因为我个人本身目前也在新庄乐生疗养院当志工，我亲眼目睹捷运局活生生的把乐生疗养院里面的树木一棵一棵的铲除，一棵一棵的被移植，结果到最后全部死光光。所以说，铲除任何一棵树木，而且是广石院区的树木，树龄平均都有50-60年以上，等同于各位委员你们的父母亲这一生的岁月。如果你们，我个人是希望说，现有的那个广石院区的树木能够全数保留。还有一点，我有点怀疑，这个广告上说5000坪的绿地，可是我看这个图形跟模型不到5000坪。好，谢谢。我希望说，各位委员，如果你们还有人信的话，那你们仔细想一想。谢谢曾先生。好，下一位郑小姐。